老鬼不现，今天没有一个人能够活着走出这栋楼。吴大队长，那天我送文件的时候，好像你也在吧？别胡说八道！我要是出去了，小心我弄死你！论阴阳如反掌，保定乾坤。我犯的错，由我来弥补。只有死人才能离开这里。我要用我的尸体将消息传出去。你们会问，情报
比生命还重要吗？我亲爱的人，请原谅我对你们的如此无情。这一民族到了存亡之际，我辈只能奋不顾身，救于万一。敌人永远不会了解，老鬼他不是一个人，是一种精神，一种信仰。